法甘露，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星皆醒悟。雪山回逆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坛主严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句数句非数句，一无灵觉何交涉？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物霭暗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。不可得中直马得，莫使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，立宗旨，明明佛教潮汐事。第一迦摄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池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若六代传一天下文，或人得道何穷数？真不立，忘本空。有无俱浅不空空，20空门云不着。一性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。两种犹如镜上痕，横过尽除光实现。心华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圣演息邪见身，魔强法弱多厌害。闻遂如来顿驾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瘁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厌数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没沾鳞无杂树，欲觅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左硕飞禽缺眼气。狮子耳蒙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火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驾莫人情，有一不觉直须真。不是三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根。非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厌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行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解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。空前纸上生死解，直指为业往施功。根净法中须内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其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凡所在。居弘王上不能参，并益医王真得菜。在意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施幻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缩，身皆蒙动顽皮蛋。其之幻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诀。有2比丘幻银煞，玻璃银光真最洁。维摩大士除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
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次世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魂骨翠身为足挫，一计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贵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觉此如来如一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窝，一切圣贤如见佛。假使铁上铁轮顶上弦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降驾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游与兔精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棒苍苍，为了无经为君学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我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清地，大正四川王朝兴。天真多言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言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去，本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烧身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甜甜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红华显神通。扯旗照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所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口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成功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崖弥勒尊。无妨敕令记下身，说服南渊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王娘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10颗，1颗，再颗3颗，4颗5颗，6颗7颗，8颗9颗，10颗手。爱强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冯文新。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公转成，功转成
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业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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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。